非有消息，越南航空拟购买50架空客 A320neo 系列飞机，大概率是 A321neo， 也有个别消息说可能是波音737 MAX 8。越南航空是越南的国家航空公司，创立于1956年，以舒适飞机起家。上个世纪90年代初正式成立为越南航空，开始引进波音、空客，进入了快速发展时期。2010年加入天合联盟，还引进了波音787和空客 A350， 以拓展国际航线。机队规模也突破了100架，进入全球较大航司的行列。然而疫情对它造成了巨大的冲击，最惨的时候旅客人数不到正常时期的1成，债务激增，巨额亏损，机队锐减。现在只从飞机数量上比较，越南航空是越南第2大航司，机队规模不及民营的越捷航空，只有96架了。而民营的越捷航空发展迅速，在2架中国产的 C909 支线客机到位之后，现在拥有各型客机98架，实现了超越。随着经济高速发展，越南民航近些年越来越发达，尤其是河内胡志明航线客流量极大，超过了中国的北京上海航线，上升到了全球第4位。虽然有人说北京上海间有高铁多拉快跑，分流效果明显，但是越捷航空和越南航空在胡志明湖内航线上的票价都非常低，经常只要300元人民币左右，不仅方便了人民群众，也大大促进了越南的经济发展。越捷航空现在积极向国际发展，在泰国成立了分公司，已经拥有18架客机。在它的竞争压力之下，越南航空也必须尽快开辟新航线，替换旧飞机。越南航空的载体机队以空客 A321 为主，现在还有40多架旧款的 A321CEO， 有些已经使用了17、18年，现在不订购新飞机的话，到他们退休时再动手就太晚了。越南航空被认为是经营水平比较高的国有航司，背后除了越南国资，还有日本航企的支持。越南的很多企业都很喜欢请日本人当顾问，无论是越南国家铁路还是汽车制造领域，都有日本人的身影。他们认为日本的企业管理经验成熟，质量控制体系严谨，适合越南当前工业转型阶段。现在全日空直接持有越南航空 5.62% 的股份，对它的航线管理精细化、服务流程完善等起到了很大的作用。本次越南航空决定引进50架空客飞机的战略，相信也是征得了全日空的同意。越南航空此次引进新飞机所需要的资金，将由越南外贸银行和美国花旗银行提供支持。据称，越航已经分别与他们签署了协议。不过，在供应链瓶颈、发动机短缺以及全球航空业需求复苏等多重因素的叠加下，空客公司现在已经积压了7、8千架的飞机订单，产能紧张问题凸显。尽管空客计划用3年的时间将 A320 系列飞机的月产能提升到75架左右，但是前面还有航司在排大队。越南航空的这些飞机估计最终要到2030年代中后期，甚至是2040年才能够交付完毕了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